就第一家医学中心跟第二家医院也都证实有这样的问题。嗯，不过后来他们的没球蛋白好像治疗没有办法下来是莫须有的。你后来复脉没打吗？我没有打复脉。其实我在第一间的时候就已经检查出免疫有问题了，但是那边的医生可能觉得说免疫跟我有没有成功并没有什么相对的关系，他只是觉得说这是一个问题，但不会是个太大的问题。第一间是这样，然后第二间是他也知道有问题，但是他就说只要打了 IVIG 这个问题就不会是问题。对对，是这样。然后一直到第就是后来来到博元，应该是一些中心是有点低估的免疫。第二家是过度自信，但是他觉得，一照半次打听一下，就是免疫球蛋白还是不够。嗯，是找到邱医师。对，然后因为蔡医生那时候跟我讲说要去找邱医师，他说就你那时候跟我讲说。你是生小孩专业，但你不是免疫专业，对，所以一定要让免疫科医生来处理这样子。然后我其实我觉得我那时候听到这句话，我就觉得说对，找对人了，因为这个东西，我一直疑问，你知道吗？我很久的疑问都是疑问，但是就是没有人给我一个肯定的答案说，说小孩子跟免疫到底有没有关系？就是说。我在网络上有篇文章，就是说你如何请到保险，有三个条件：第一个，绝对不能妇产科医师打，打了保险公司当你是安胎；第二件事情是，或是免疫科住院，他打了可以用私人保险；第三个就是我一定强调，就是要是隔夜制。你是那时候打免疫球蛋白都要隔夜吗？我没有，我没有保险。对，我没有请保险。如果你保险这三个条件的话，你就不用付钱。所以，我那时候建议要给或是梅科打，就是说帮病人省钱。嗯，因为我打或者说第二家医院自己打，那就是他自己收了嘛。但是，我觉得这个太不尊重专业。第二个就是免疫球蛋白不是那么安全。嗯，在一个 IgC 如果是缺乏的话。打架机会死掉的，对，所以这些其实因为毕竟是外来的东西，对啊，对，我们知道。那就依照你有好，要不要？他有几个问题，那这样子这些录影我们将来可以公开嘛？就是你对传承你的经验是可以公开，但是不会上电视吧？不会上电视 ，OK， 就是我们 FB 啊，或什么，或者是有病人想要知道的，这个都 OK 啊，没有问题的。因为我们都是同一条船上的人，都曾经是，或者是对，因为你已经上岸了，所以就是说你如何安全到对岸，然后这个过程。Hello， 你不要抢，叶教练可以开始问。好。